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3种口味的果酪棒。紫色葡萄口味哦，芒果味儿，桃子味儿，彩虹棒棒糖。小蛋仔棒棒糖，奥特曼巧克力，方车糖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炫彩刀。小果冻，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电光火鸡跳跳糖，猜猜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骰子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双色奶酪棒，小果冻，草莓巧克力，小雨伞巧克力。